空调开开，那个空调开开，这家给什么大上麻了噻？妈，是调咋了吗？还是咋的？空调咋不转了？我先费电的把你空调关了，肯定空调开的，你把你房门开开，一时就凉了。我不睡了，那就把你房门关出去，一时都没凉起了。妈，李哥房子空调也开的，你咋不关？光关我来的。人家李哥交的屋里的电费，你交过？妈，啥事嘛？把你高兴成这样？妈刚把啥包裹买了5000呀？啥？那姐这有份哦。对，那意思等人都回来了，妈请大家吃饭。吃饭是吃饭，娘我娘俺那婆婆一秋两了买了钱，人家都给媳妇分钱的，你买了5000块钱还不给我分1000？那妈给你转1000呗。妈，你真好，谢谢你。人家都说婆媳关系难处理，我看曹路就没有这种问题嘛。哎呦，都是一家人，能有啥问题嘛？那你错了就妈给他做饭去啊。妈。哎，嫂子，你回来了呀？你这想咋了嘛？脸开始松垮态，皮肤状态都差了。哎，我这想忙态，在晚上娃老闹的，我休息不好。我看你成天老熬夜追剧，你咋皮肤状态这么好？还不是因为我一直在用魔法世家的抗初老面膜，这个可是17年的老过后了，品质效果都很不错的，里面还特别添加了专利黑金2裂胶膜，可以帮你淡化脸上的干细纹，还能对肌肤起到提拉紧致的作用呢，抗老效果别提多好了。哎，这抹布咋还是黑色的？它用的是这种创新防松抹布，可以促进精华的单向渗透，让肌肤更好吸收。确实好舒服，感觉脸上都有种往上提拉的感觉，是吧？你敷个15分钟左右就好，让里面高纯度的眼线和4大专利帮你补水提亮，把精华都吃到皮肤里去。看你这脸一下都蓬弹了不少。真的，感觉水润 Q 弹的很。那必须啊，人家可是有实打实的单纹检测报告的，而且还通过了28天真人实测，你皮肤想不好都难。哎，还是你会保养，我天操了他都想不起来敷面膜。哎呀，不怕你皮肤差，就怕你懒得动。这面膜我多的，你就拿去用吧。哎，我刚点来的时候，看见妈咋不高兴吗？是吗？刚还好的呀，谁知道咋了？不管他。哦，娜娜，你来。咋了姨？你可是好心的跟你说了，你回去可不敢帮我买了。不对，姨你说，你妈前几天把包裹买了，给了你老儿媳妇1000元。真的？哎呦，我哄你做啥了嘛？你老儿媳妇亲口跟我说的。啊，姨能先走了。哎，不敢说是我跟你说的哦。妈，你是不是把包裹买了，给了李哥1000块钱？没有，你听谁说的？你不用问我听谁说的，我就问你有没有这回事。没有，坚决没有这回事，你不敢听人给胡说。妈，无风不起浪。他爱给他给些，都是一家人计较啥的嘛。啊，我计较，那同样都是媳妇，凭啥给李哥就不给我嘛？我嫁到你屋几年了，哪年买包裹买米，你妈还给过我钱？这李哥进门了就开始给开了啊？那你给这不给那，你妈到底啥意思嘛？哎呀，对了，我给你发1000元干行了。我不要，你这1000跟你妈那1000能一样吗？对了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你不要叫我家中间为难，不要叫你为难，却要叫我为难噻。你知道不知道？我跟李哥同时开的空调，你妈过来把我空调关了，人家李哥一天24小时开，你妈都不敢关，光着欺负我噻。那你真要我咋办？我是我妈，我能咋？对了，咱争气些，咱不要他的钱。